这个嘛很简单啊，导演，只要你有剪映。对呀，你不会吗？打开剪映，放一个你要的照片或影片。选照片。那就选这个吧。打出你想要的字，就写你好吧。好了就按勾。接下来我们要调颜色，你也可以调字体。按文本朗读，有各种你要的声音在这里。选声音中。你好。选来选去，还是台湾姐姐的声音比较好。给你们看看成品吧。你好，